现在进行第二项议程，通过大会关于十八届中央委员会报告的决议草案。批准习近平同志代表十八届中央委员会所作的报告。进入了新时代，我国社会主要矛盾已经转化为人民日益增长的美好生活需要和不平衡、不充分的发展之间的矛盾等重大政治论断。大会通过的十八届中央委员会的报告，描绘了决胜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夺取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伟大胜利的宏伟蓝图。党的十八大以来的五年，是党和国家发展进程中极不平凡的五年。改革开放和社会主义现代化建设取得了历史性成就。五年来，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以巨大的政治勇气和强烈的责任担当，提出一系列新理念、新思想。现在提请表决。同意的代表请举手。请放下。通过。